我们到家啦。娃娃，你知道今天是什么重要日子吗？你看我给准备了什么？今天你就满3岁啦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你等会儿再吃，我还有个惊喜给你。娃娃，你先坐在这里，把眼睛闭上，不许偷啃了。祝宝贝女儿生日快乐，永远快乐健康。